欢迎您收听由喜马拉雅出品、福暖文化制作的精品多人剧《从孤鹤鸟开始》，作者活尔该，演播三生净水、刘兆坤、蔡新纯等人。第170回，飞燕滔天。虎门镇喇叭湾，海风呼啸，黑云压顶。天公作恶，入海口不远的兴化楼掌柜连同跑堂却忙了一个四脚朝天，把破破烂烂的小酒楼从里到外翻了一个新。赶走了门口几个扯闲天撕脚皮的挑夫，敲敲打打补上瘸腿的八仙桌子，抖落牌匾的积灰，菜刀刮干净菜码上厚厚一层油腻。后厨花空心思烧了几道精致小菜，这边角旮旯的破烂酒楼倒也似模似样。掌柜之所以这么兴师动众，是因为今天兴化楼里一位大人物要宴客。酒楼2层2列包衣奴才一字儿排开，桌上摆满鲜美菜肴，椅子却只有3张。主座上是虎门水师提督葛两土巴图鲁卓虎星，他看上去30多岁，黑脸膛，方口阔目，穿一身深蓝色的武服，不怒自威。让张先生笑话了，你来的不凑巧啊。某昨天刚刚剿匪归来，你看看甲胄才脱了去，这顿接风宴只能将就了。等回头我到广州述职，我请张先生去龙泉楼，广州顶好的酒楼，咱们好好的吃一顿。那里的陈昂星陈大厨可是我的好朋友。客座上是个24、25岁的年轻人，发辫一丝不苟，高鼻梁，眼窝深陷，远远望去有一股打进人心里的坚毅神采。卓大人太客气了，当初剿灭西江白瞎子，让无数海寇闻风丧胆的两广虎将，小子一介白身，哪里担得起卓大人一个请字呢？青年客套的时候，身旁一个黑帽黑服、发辫花白的老头子正埋头吃喝，那可真是甩开腮帮子，撩开后槽牙，风卷残云，秋风扫落叶一般，对2个人之间的对话丝毫不感兴趣。偌大酒桌也只有这3个人而已。这青年名叫张栋，是白身不假，却来历可不简单。张栋的父亲是乐正书院住持，而他自己则是新上任的两广总督林元辅最亲厚的幕僚。提起这位林元辅可了不得，他别号厉叟，是原文华阁大学士，太子太保，前后做过山西和直隶的总督，真正的位极人臣。半月前，林元辅奉圣命赐亡命旗牌尚方宝剑，任两广总督，节制两广一切军务民生，一时间炙手可热。这次皇帝派了经师远近闻名的厉叟来，目的有2个：一来肃整糜烂军政，查没渎职贪污；二来清剿南洋巨寇，维护南洋商道。换言之，林元辅这次来，既灭贪官，也灭海盗。卓虎星也是堂堂从一品的武官，可一介边将比起林元辅这样正一品的京官，差了不知道有多少。而眼前这个青年能得到林元辅这样一位人物的青眼，自然也让卓虎星不敢轻视。虎门号称西江第1道入海口，是拱卫广东的第1道门户，有重兵把守，更布置镇远、抚远、威远3大炮台。虽然10年没有发过一炮，可规模浩大，不容小觑。林元辅入粤之后，突然恶疾，于是派张栋先行一步，来到虎门，目的就是带林元辅巡视军备，将这里的守备情况整理成文，等林元辅莅临，再转呈于他。张先生不必妄自菲薄，你的才名我也是听说过的。卓虎星随口扯道，接着眼珠一转，这个话说回来，林大人既然害了风土病，要耽搁几日才能来，却不知道此刻人到了哪儿啊？张栋把酒杯一放，嘴角一勾，
林师奉圣命而来，自然是不会耽搁太久。说不准咱们吃完这顿饭，卓大人就瞧见了林师也说不定。张栋脸色暧昧，那穷酸黑帽老人眼睛朝他这边淡漠一瞥，唇角还带着汤渍。张栋注意到老人的目光，干咳2声，转移话题。他一指栏杆外面，说道：“三江汇聚，8口入海。虎门号称西江第1海口，果然气势非凡。卓大人统兵有方，虎门海口真有一夫当关，万夫莫开的架势啊！”不远处，海岸上搭着炮台，翻倒的枪尖雁旗猎猎舞动，层层浪花涤荡青色石砖，涨潮的西江水泛起白沫子，涌上闸墙。扎堆的3角帆船靠岸，胸前纹兵字的笠帽官兵把手，端的是森严无比。卓虎星眼见那黑帽老人把满桌子菜吞了1多半，本来有些不快，心里埋怨张栋这位老仆好生没有礼数。可张栋的话搔中了卓星的痒处，他先是咳嗽一声：“职责所在而已，不敢居功。”卓大人武功昭著，却不知能不能对付那南洋群寇呢？南洋海域宽广，民风彪悍，的确是不好对付。不过嘛，做奴才的为圣上守卫国门，就算再难再险，也不敢出一点差错。张先生，你可别埋怨我跟你诉苦啊。这京城里头总有人说我们两广的武将贪渎，军备败坏，以至于海上群盗乱起，更有妖邪横生，兴风作浪，这不是睁着眼睛胡说八道吗？偌大的南洋还能不出几个毛贼？远航风险大，出了海难就是妖怪作祟了。我可是听说安南沿岸有一位妖贼张合，百姓传说他是海中鲲兽转生，有翻江掏海之能。哎呦，这愚民之言，张先生怎么当真呢？不过以讹传讹，没那回事儿。我又听说海上有一位石夫人，绰号燕姑，一身蛊术，所到之处寸草不生，这也是假的？神棍而已，雕虫小技。这样啊。我还听说有一个叫天宝仔的，手下海盗过境，势如沸鼎，足有几万人之众，大船100只，火炮数百门，这也是假的？天宝仔？卓虎星一拍桌子，嗓门高了一个8度。张先生不知道，这天宝仔正是那燕姑的姘头，一个吃拖鞋饭的小白脸罢了。什么数万人、数百门炮，好家伙，我广东水师才多少人？卓虎星的胸脯拍得咚咚响。海盗真有那么多人，有那么多门炮，怎么不来轰我虎门呢？空荡酒楼声音回荡，炮声长鸣，粘稠的夜色下，惊恐的长嘶划破天际，橘红火光映得酒楼上每一个人的侧脸都红扑扑的。海平面上，鸭翎号露出一点红尖，鼓胀的大帆吃满风力，6只20多米长的红色帆船摆成一只箭头的模样，在海上疾驰。大炮激射不止，连绵的镇远、抚远、威远炮台没打几炮，就被红滚滚的炮火整个淹没。鸭翎船队最前端，薛霸光脚丫踩在船头，大风呼啸，男孩嘴角裂开，火光中黑色崖洞分外可怖。整个虎门海口，一半海水，一半火焰。您刚才收听到的是由喜马拉雅出品，福暖文化制作的精品多人剧《从孤惑鸟开始》，作者胡尔该，演播三生净水、刘兆坤、蔡新纯等人。喜欢本故事，请直接订阅本专辑。我们下一期再见。